首先先来关注一下特朗普奉为解药新冠抗体疗法实验被叫停的新闻。美国政府官员将提早结束一项在新冠住院患者身上测试礼来公司抗体药物的研究，因为这种药物似乎对他们没有帮助。由于可能的安全问题，独立监察员在两周前暂停了这项研究的登记，但是10月26日赞助这项研究的国家过敏和传染病研究所表示，更详尽的调查并未证实存在安全问题，但是发现该药物对住院患者有用的几率很低。作为对新冠病毒的潜在疗法之一，这是一个挫折。总统特朗普本月早些时候感染新冠病毒之后，紧急接受了再生元制药提供的一种类似的实验性双抗体药物。礼来公司在一份声明中指出，政府正在轻度到中度的病人身上进行一项单独的研究，以测试这种抗体药物是否能防止住院治疗和严重疾病。与此同时，该公司也在继续自己测试该药物的研究，他们正在与加拿大的公司合作开发这种药物。抗体是当感染发生时身体产生的蛋白质，它们附在病毒上，帮助消灭病毒。实验药物是一种或者两种在实验室和动物实验中对抗新冠病毒效果最好的特异性抗体的浓缩版本。礼来和再生元公司已要求食品和药物管理局批准其新冠药物的紧急使用授权，后期研究仍然在继续。礼来公司表示，他们的要求是基于其他研究结果，这些结果表明该药物可以帮助那些没有住院的病人。他们将继续寻求 FDA 的